晚上好。对，下一次一定会多请家人们吃一次的啊！不要灰心，没有抢到的也是爱我们的。我们也是，就是说那上一次是只准备了1万份，所以的话可能就是不是所有的人都吃上，但是不是没吃上的阿姨，我们就不再就是不爱，肯定大家都是公平的。那个雨伞怎么收？就是你按了那个按钮之后，然后你在那个地上，然后不是按的那个按钮吗？然后把雨伞杵一下墙，它就收了。就是对着墙用力的杵一下。普通话怎么说呢？就是用力的去往里推，然后它就收了。我也想讨一个像你这么漂亮的女孩，哎呀，我这不是讨的吧？我们是缘分，知道吗？就是可能怎么说呢？两个人在一起比较合得来，然后可能是缘分，因为你说是。就是如果是两个人没有缘分呀，或者两个人合不来，就算全世界的人让我们两个在一起，我们也是会很折磨，对不对？也会不开心。但是这么久了，就是两个人就是性格各方面都很合得来，然后就是你想嘛，这一辈子对不对？能够和你合得来的搭档很难得的。这个女的，你看这个说话好难听。这个女的下山了，找了个男朋友有钱的。你这种人就是因为你的眼里就只有钱，所以你就说出这样的话，知道吗？我和他在一起，我从来没有叫他要过1分钱，我也不会让他给我买什么东西，就不会就是说我要这个我要那个，或者说我要他的钱，我不会。你说他对我很好，但是对不对？他虽然对我很好，但是我没有因为他对我很好，他很爱我，然后我就要他的这个要他的那个，我从来没有，知道吧？这个人说话，可能你的眼里只有钱，所以你就说这样的话。今天跟他说，难道对你好吗？什么意思？我说的是实话吗？家人们，对不对？今天有包子吗？太好吃了！哎，我上一次分享过包子，我一般分享的东西，家人们不好吃，我是不会分享的，除非自己吃着好吃，或者我很喜欢吃香不香的东西不能分享，我自己不会吃。今天不用解释，做自己。就是我也懒得解释。我跟你说啊，真的就是我都习惯了，家人们就是真的习惯了。那说什么的都有，但是你说网络上有千千万万个人，我也不能让全世界有千千万万个人喜欢我，但是我就是只会做好我自己，我也不会去，哪怕我身边的人再优秀，哪怕别人有什么东西也不会是我的，我还不是要靠自己。家人们，就是就是人嘛，不管你这辈子你结婚以后也一样的，就是你只有自己有能力自己就是有那个实力，自己能够让自己满足自己，能够照顾好自己的家人，我觉得就值得了。我从来不会贪那种什么，说他在他的身上能够去得什么东西，我从来不会的啊。叶总，要和我们聊天吗？对，他待会儿半个小时，他忙完了，他就会给家人们聊天的。喜欢吉年，我们很喜欢你，谢谢啊！感谢直播间的姐姐和阿姨，因为我直播我也不会有什么，就是很丰富的知识呀，就是能够让家人们
就是学习到什么之类的。我就是觉得很多姐姐和阿姨就是喜欢我，然后我就会分享我的日常，然后就是分享我的点点滴滴，分享我的一些我自己觉得我的一些想法，因为隔着屏幕很多姐姐和阿姨都没有见过我本人，但是大家都隔着手机能够喜欢我，我觉得很大一部分是因为我很多时候就是真的我有什么我说什么的，我也不会去搞一些很虚假的东西，然后没有的就没有，有的就有，对吧，家人们？今年有紫金吗？没有，家人们，没有见过。阿姨好多天都没有，真的就是很多我知道啊，有些阿姨真的很爱我的，很多时候我都内心都是很感激的，甚至有一些阿姨把我当自己的闺女一样，教我一些人生，就是人生大道理呀，还有教我一些怎么去做事儿呀，包括教我就是很多嘛，家人们，就是我还是一直都记得的啊。对，我直播间的姐姐和阿姨，我们可以把直播分享一下，然后右上角有个分享的箭头，我们把直播分享一下哟。很喜欢你，就是觉得你说话很真实，谢谢啊，感谢，太想你们了。对，很多家人们这几天因为叶总很忙嘛，然后老是我一个人直播，大家就可能就是和我聊天。就想到叶总，然后他就是忙完了，过半个小时就陪直播间的家人们聊天啊，忙完了就陪家人们聊天的。眼睛太干了，为什么我到晚上我的眼睛很干呀，家人们？安心粉很想你们，谢谢啊！就是我这一次回家乡嘛，我都看见我的爷爷老了好多呀。我的爷爷，我这次看到他，我的爷爷就是感觉才半年没见他，我就觉得老了很多。还有一些村里面的一些奶奶，我就觉得很揪心。然后这一次我还去看了我们邻居家，还有那些奶奶，我买了一点香蕉。我没拍视频啊，然后昨天我就买了一点香蕉，买了一点牛奶，买了香蕉面包，买了一点葡萄，然后还买了什么呀？就是去看了一下，就是他们的年龄都是84岁了，然后真的是见一面少一面，然后我就去看他们。我就觉得半年的时间，我觉得他们就是衰老的速度真的太快了。今天还给我打电话，因为我才出来嘛，然后就给我打电话，我就觉得这个电话很奇怪，说什么问我好久再回来玩，我说可能要火把节的时候。然后他就说回来的时候带相机，我平时我没有相机，我们一般都是手机嘛，可能他叫手机叫相机吧。然后他说带相机回来，他说我想拍照，然后我就觉得感觉心里面可能就会有100种各种各样的。就是想法就会在冲进在我的头脑里面。家里的人就是老年人都挺长寿的，都85、86了。然后我觉得啊，真的好人一生平安。爷爷他们都是很善良，所以你看都长命100岁，就是也很温柔。对，家人们可以把直播分享一下，我们把直播这个有个分享键，分享一下直播哟。好想你和叶总，
张阿姨就是对最近有点太忙了，然后就一直都在路上，不是在高速路上，就是在我家乡的那个3路18弯。哎呀，坐车坐的真的，一口气就是直接都没有休息，从这边开到家乡山顶上去。有人说想我了吗？啊，有很多人说想你了。有人说想我了？对呀，谁说想我了？很多啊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真的？对。是谁？是在哪儿？啊？是谁在哪儿想我？啊？是谁？我看一看，让我来看看，让我来看看是谁想我呢？是不是？我看一下你的头发呢？啊？你转过来，你是不是头发又该剪了？对。他最近太忙了，他的头发都生那个两边都。你上次带我去做的发型都有点乱糟糟了，是谁想我了啊？我看一看，我要看看啊，是直播间里边的姐姐阿姨们朋友们吗？哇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晚上好，是你们想我了吗，家人们？对，他们想你了。真的呀？太想我了，都在想叶总了，阿姨们想你了，谢谢咱们直播间家人们，你们的牵挂，你们的思念，你们的担心，哇，我终于跟你们又见面了啊！因为我前段时间确实太忙了，去做了一些新的一些项目和一些工作，然后祝你成功，做成功，家人们哇，谢谢这么多人想我了哇！今天我还不知道家人们真的这么思念我，真的。对呀。你们刚刚聊了什么？聊了很多。聊了很多，哪些？什么都聊。什么都聊呀。对呀。叶总没有看到叶总，太想叶总了，家人们我告诉你们不仅你们想我，今年他家里的人都想我了，我的天呀！我告诉你们。我前几天我和小鸡年去到了他的家乡，然后端午节嘛，然后咱们就去他们家过节，然后去走亲访友相当于，对，然后去他们家走了个亲戚，然后今年也很久没回家了。当我走到他们家乡的那一刻起，你们知道吗？我发现整座山的人都在想我耶。哎呀，小朋友们才是真的好想他呀，家人们，小朋友们真的是就是快疯掉的那种想念。那去我家乡，然后拍了视频没有发出来，在另外一个手机上，结果手机丢我家乡了。叶总赶紧准备结婚的事儿，明天准备叫车带出来了。哇，家人们！我告诉你们，不仅你们想我，今天他们家乡的小朋友，他们的家人全都想我了。我一过去，我一到他们家乡他们家人，今年的爷爷、他的舅舅、他的家里边就是亲戚朋友他们全都在村。怎么形容这个画面呢？你们想不想听？想听我跟你们讲一下这个画面是怎么样的。哎呀，我想想，就是今年你们家就是太热情了。你们家人真的太热情了。我们家里的人都是那种叶总很喜欢我家里的那个氛围，就是大家每次聚在一起，太热情了。我的阿妈他们的声音就是那种哈哈哈哈的，真的我然后舅舅他们的笑容也是哈哈哈哈哈的那种，就大家就很简单，也很幸福，很幸福的一个氛围家庭氛围，感觉都特别的快乐。想不想听家人们真的，我就是啥我就是可能8+1不怎么会，我感觉我要是会8+1，今天我告诉你那我真的我去一趟，我不得追个3-2天，我估计走不了。我可能8+1不怎么会因为他们那边很热情如果我会8+1，我那一定是挨家挨户，村民们都得给我喝个高都得喝高的。想听想听，这么多人想听。我告诉你们家人们我的话怎么说呢？我只是做到了我作为这个叫什么呢未来的女婿。
应该做的事儿，我只是做了一点哈。相信你们前几天都看了视频，对不对？就说可能我去吉莲他们家乡，吉莲她是一个少数民族的姑娘，当然她的家也住的比较远，住的比较远哈，可能在在这个马边那边去了。然后家人们哈，然后我就是一个我觉得是我应该做的，然后我就准备了一点小礼物哈，然后端午节的时候就去到了小吉莲他们的家乡。因为她少数民族姑娘嘛，他们家乡就是在乡下，特别美的风景。哇，今年怪不得哈，好山好水出美人儿。你真会说。家人们啊，真的我发现了啊，你们看小吉莲长得这么可爱，这么漂亮，他们家乡的那个山呐，一座比一座高，绿油油的。他们那个水呀，真的太清澈了。那个小溪，我去吉莲他们家乡路过了几条小溪，那个水可以直接捧起来，是透明的那种水，山泉水，我都感觉能直接喝了。但是我还是没喝，对吧？应该有微生物在里边，直接肉眼可见的透明了。在这种好山好水的环境下边，真的。才能够孕育得出小吉莲，你看，你这种大美女，家人们啊，人家吉莲，看刚刚我看有人打字说人家吉莲是那个，有人吉莲别看公屏，他们刚刚有人说你是乡下的这个变凤凰了，吉莲人家本来就是凤凰，家人们，他小吉莲就是那个叫什么呢？这个怎么形容呢？是金子都会发光。它本来就是一个金子，对吧？吉莲，你本来就是一块金子，你在哪儿你都会发光，对不对？然后家人们哈，然后我就去，我们开着车，然后我就载着一车的这个小礼物，当然礼物就是都是我和吉莲进去挑选的，然后给他们家里边的老人、小朋友、他的弟弟、他的这个舅舅，他们都准备了一点小礼物，然后我们就去到了他们家。我告诉你们家人们哈，是怎么样的一个场面？我真的我还没见，我很少有感觉到那种我怎么形容呢？就跟电视剧里面你们知道一些领导下乡的感觉一样的，一模一样。村民们全都在村头，就他们家的那个他舅舅他们家对出去的那条公路上边，村民们都站满了，全是吉莲的亲戚和朋友。然后我和小吉莲，我就开着车，吉莲坐在旁边，他都在打瞌睡了。你是不是我开车技术太好了，你都睡着了？是的。啊，对，然后我们一个小轿车就缓缓的开过去，哇，家人们，然后远处哈，在村头全是人。全是吉莲的亲戚朋友，他们家乡的他舅舅、他的爷爷，还有他们家乡的小朋友，哇，他们看着我们的车来了，全都很热情，哇，叶总，那些小朋友真的好想他呀，小孩都叫我叫叶总，他们不叫我叫叔叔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搞的，他们为什么叫我这样叫我？他们就觉得叫叶总的话，他们觉得你很优秀，然后小朋友觉得叫叶总，觉得就是你。他们想吃汉堡，你就给他们买汉堡；想要玩具，你就每次买去。他们还可会了，还挺聪明的。哇，那小朋友的嘴可甜了，家人们好，我走过去，他们就说：“叶总你好帅呀，叶总你为什么？”然后很多小朋友问了我很多问题，家人们，你们想不想知道什么问题？真的，把我搞得可尴尬了。想知道你们打个响啊，我待会儿跟你们说什么问题。然后我们车到了过后，哇，就他们家的那些很多亲戚朋友、村民们都在路口，都在他们家对出去那个公路口，在那儿等我们。然后还有应该都是你们家的亲戚和朋友啊，我看到好多人呀，然后都来迎接我们，欢迎我们。对。然后去了小吉莲家，哎呀，我都不好意思了，家人们，每次我去，吉莲他们家人确实挺开心的，但他们家的动物应该都不怎么欢迎我。你们知不知道为啥？吉莲他的家人，他的舅舅，因为前几天我带吉莲回到他们家乡了嘛，然后他们家乡住的挺远的哈，然后我们一进去哈，然后他们家养了很多小动物，比如鸡呀、猪呀、羊啊等等之类的哈，
这么多人想知道呀？喜欢家人们，我待会儿跟你们讲啊。然后鸡啊、猪啊、羊啊，我发现他们家动物都不喜欢我。你知道这个想字是什么吗？你肯定忘了，你在哪里？他们想听小朋友问了我啥问题，我没忘。待会儿我跟你们讲啊。